好，这一节的全球现场，我们要告诉大家最新的消息，这是北韩的官媒朝中社已经证实了，北韩当局在30号试射了一枚中程弹道飞弹火星12。朝中社表示，试射的目的在选择性评估正在生产还有部署的飞弹，同时验证火星12武器系统的操作准确性、安全性还有有效性。在周日的试射呢，是北韩今年短短1个月之内的第7次试射行动了，也是从2017年11月份试射洲际弹道飞弹以来射程最远的一次。另外呢，现在在美国的东北部，周末的时候遭受猛烈冬季风暴的吹袭，结果导致麻州有超过4.2万户停电。周日大约有1400多架的航班因而被取消。好，这个冬天风暴呢，在卡罗来纳州附近的大西洋上空形成，强烈袭击了美国的东北部，在一些地区降下了超过2英尺，大约是60公分的积雪，结果导致数千架的航班被取消，也造成了罗德岛州有多个州限制主要道路通行。另外，疑似造成了纽约州有名老妇人竟然是冻死在自己的车上。根据了预测，风暴将会往北朝缅因州移动，有多个州现在已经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预计周日上午将会持续下雪。好，还要来看到，相信很多这个网友还有观众在昨天都有收看，这是澳洲的网球公开赛进行男单决赛，已经35岁的西班牙蛮牛纳达尔上演不可思议的大逆转，他最后击败了俄国一哥梅迪耶夫，拿下了冠军。好，这场比赛纳达尔他先输了2盘，但是毫不气馁，接连拿下了3盘，双方你来我往，激战了超过5小时。有如史诗般的反败为胜。好，这不但是纳达尔他相隔13年之后再度到澳网夺冠，也是他生涯第21座的大满贯冠军，正式超越了球王乔克维奇还有费德勒的20座，成为史上第1人。好，北京冬奥的记者可以有一个抒压的好机会了，因为大会在记者室提供可以体会零压力的智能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什么叫做智能床呢？只要用手机就可以开启设置有智能床的小仓房，然后可以自己操作想要的模式。这个智能床强调零压力的体验。另外，它也有按摩的功能，让记者在采访1天之后能够得到喘息。这可以说是冬奥提供给前来采访记者的一项创举，也显示出北京方面想要借由冬奥宣传大陆在科技上的进步。不过，如果说到了这个冬奥，目前各项的筹备工作都已经就绪了。而在农历年小年夜之际，联合国秘书长这一回特别是用中文送上新年祝福。位于张家口赛区的场馆更是送上了北方的传统年菜饺子，让来自世界各国的媒体记者一尝虎年好滋味。2022北京冬奥会开幕在即，位于延庆赛区的高山滑雪中心雪飞燕，目前赛道造雪、安全防护等工作都已经完成。而作为高山滑雪、滑车、雪橇等项目的比赛场地，下一步只剩下将场地交付给场馆竞赛团队。从去年的11月15号启动造雪以来，整个造雪工作持续了70多天，造雪面积约80万平方米，造雪量为120万立方米。各国代表团陆续抵达北京备战，速滑场馆冰丝带也开始开放选手进场练习。The venue it's fantastic. The color it's incredible, and it's how can I say it's matched with the Italian suit. So will be really nice to skate. 北京对冬奥会各场馆的严格要求也得到联合国秘书长的肯定。除了公开表示支持，他还以中文向大家祝贺新年。Happy Lunar New Year. I'm pleased to send you my warmest greetings as we begin the Year of the Tiger. 厨师特地手制饺子，让记者一尝虎年好滋味。双手裹满面粉，用心地将饺子内馅放进饼皮里，捏出属于北方的味道。除了请来师傅现场包饺子，更提供4种不同的饺子供大家选择。2022北京冬奥，目前看来各项场馆的准备工作已经就绪，充满年味的氛围，也让世界看见最地道的中华文化。记者谢海宇报道。